怪花竟依靠着主人的鲜血为生，男孩每天都要划破手指喂养它，导致男孩的三高直接降成贫血了。这天，他们等待采访时，食人花好像嗅到了某种大姨夫的味道，于是他紧紧地盯着男人的臀部观看，甚至还贴心地邀请大壮一起来。看大壮没反应，紧接着食人花张开自己的嘟嘟小嘴，想要冲上去。还好这时大壮及时阻止了他，放过了无辜的大姨夫。但随着时间的推移，食人花越长越大，直接变成了10米高。大壮的血液显然已经满足不了他，就连大壮把手放进去，他都不介意。随后，食人花就紧紧抱住自己的主人，说他想要吃一口人肉，并且告诉大壮，只要满足他的饮食，他就可以帮助大壮实现暴富的梦想。正当大壮犹豫不决时，倒霉老板送上门了。他逼迫大壮说出喂养食人花的秘密。谁知这时食人花正在死死地盯着老板，只见他张开血盆大口，直接把老板吞了进去。很快，大壮因为喂养特殊的食人花，成为了当地的名人。但食人花并没有因此满足，他继续嘟着性感小嘴忽悠大壮。于是，一人一花盯上了一个牙科医生。